在这个地方哦，要向台北市的哦退休的哈，或是一些离职的医务人员哦，发出征集令，你知道哈？现在国家需要你们，你知道哈？来到防疫前线作战，因为我们现在统计上看起来哦，确诊者哈大概只有20%的需要医院了哈，那只有4%的需要大概加护病房，那也就是说我们要确诊者哈不一定马上送到医院。甚至将来就有一些确诊者会直接就在防疫旅馆就出院了，哦，就出去就解除隔离。啊，但是因为这样的哦，虽然我们放到这个防疫旅馆了，但有还是要医护人员监测，所以我们去在这个地方哦，要向台北市的哦退休的哦或是一些离职的医护人员哦发出征集令，你知道哦，现在国家需要你们，你知道哦，来。到防疫前线作战，那主要是要用在这个防疫旅馆啊，哈，检疫所的一些病人的监看。那等一下我们会公布哈，那个我们要向医护人员征召哈，比方说在哪里报到啦，哈，哦，登记，我们需要你来协助哈，让我们的这个防疫的能量更多一点。那另外一点是这样。好，我们不希望他升到第四级，而我也相信我们不会到那里。副长好，想请问说，从5月15号开始，双北升为第三级之后，今天只过了4天，就变成全台都升为第三级。想问一下说，您对于这疫情的扩散的状况，目前的感觉是不是有点失控的情况？第二就是说，如果说针对第三级到第四级来讲的话，可能是要连续14天2周嘛，吼，超过1400例，平均每天超过100例，就会进入第四级。那进入第四级的状况，也会类似现在这种所谓的分区来升级的概念吗？还是有没有可能到时候只要是全台的确诊个案有暴增的状况的时候，可能就会一体适用升到第四级？谢谢。我刚才跟大家报告过，对，我们现在就是全台升到第三级，就希望哈全国大家能够哈整体脚步一致哈，那能够把这个公共卫生的相关的手段把它做到完整。好，我们不希望它升到第四级，而我也相信我们不会到那里。那第四级的标准除了每天平均100个人之外，那另外重要的还要有这个没有传播链的要超过50%。好，那这个设计是有它的一个道理，好，因为它有时候转染速很快速，好，但是都是好几个群体，而大部分都是可以被追溯到的，那样的一个情况下，基本上被控制的可能性就高，好，所以就不需要实施过度强硬的方式。但是如果真的有50%以上都没有传播链，好，那事实上就是很多发了。哦，那时候也不得不采取比较强硬的措施，但是我们大家现在就是在努力哈，避免那样的一个情况的发生。台大公卫学者今天早上提到说，如果我们任何的 NPI 措施都不做的话，单日确诊会超过100例，会维持52天以上，但是如果落实90%以上，就是只会有3天单日100个案。那我想问说，我们大概目前有没有预估什么时候国内疫情会到达一个洪峰？那我们现在落实公卫措施的状况怎么样？我们现在要有哪些？就是我们要如何避免到第四级的警戒？谢谢。好，很好。这两天哈实施哈，就是这几天实施这样的一个2级、3级的管制以来，那看起来哈在民众这边配合度也很高，好，所以进出的人流相对也降低。好，那自行的聚会频率也减低，那警政单位在执行啊，这我们禁止开设的这些大家觉得哈有这种比较高接触风险的地方也执行得很彻底。好，当然也要呼吁相关这些场所如果还有在偷偷的营业，好，那我相信被我们哈这样只要我们就抓到的话，那一定会重惩重罚。而且况且这段时间好，来做这些相关的哈生意，其实也是害人害己了哈，也大可不必。所以我在看起来，在台湾大概就是说，在我们哈，在我国了哈，在我国在实施这样的一个哈一个公共卫生的一个策略，目前看起来成效是还不错。那也经过北市跟新北市的这样的一个经验。那未来有加上一个哈定期的全国防疫会议，
那我相信我们的脚步会越稳健，那可以把它控制下来，应该是可以期待的。